日落是免费的，春夏秋冬也是。不要觉得人生是那么无望，希望你快乐。我们总是为了许多遥不可及的事情奔波，却错过了路边的花开。傍晚落在身上的夕阳，忙着生活的同时，记得去感受日常生活的小细节。生活除了琐碎与平淡，还有可口的美食和无数盛开的花朵。晚风吹人醒，万事藏于心。我没说不公平，也没说苦，我说我知道了。抖音。